有些人无论是在夏天还是冬天，遇到一点点寒风，就会感觉到有点摇摇晃晃，甚至呢感到浑身无力。夏天开空调呢，会让他们咳嗽，容易感冒。这种不分温度的怕冷是肺气虚的症状。大家好，我是武医张鹏。人体内的气主要由肺控制，一旦肺气不足，人的呼吸呢就会很弱，就会变得很懒，不想说话。他们感到了疲劳或没有力气，呼吸变得急促，这很容易呢导致感冒和其他严重疾病。如果夜间咳嗽加剧，加上晚上睡觉时空间相对封闭，导致管腔内的痰液积聚。此外，迷走神经的兴奋还会刺激呼吸道黏膜，增加炎性分泌物的排出，加重咳嗽的症状。当躺下睡觉时，一些肺部分泌物可能会回旋到喉咙，刺激喉咙，并导致咳嗽恶化。还有的人呢，凌晨3点到5点醒来。中医认为，凌晨3点到5点，肺主要负责调节气血的分布和气的运行。如果经常在凌晨3点到5点醒来，或大量出汗，则可能与肺功能不佳有关。最后一个症状很危险，就是胸闷和呼吸困难。呼吸困难呢，是肺部疾病的重要表现。肺功能不良可能导致肺通气和气体交换功能下降。为了满足身体的需要，人体通常会反射地加快呼吸频率，呼吸变得浅而快。睡眠时呢，也可能出现呼吸急促。如果感觉自己的肺不好了，第一要注意不要仰睡。另外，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自己可以调理肺的方法，就是推我们的肺经和拍肘窝。下面呢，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首先呢，我们要推肺经，找到你的锁骨。好，锁骨外侧在肩膀这里，从这个地方开始，中府云门，我们往下推，一直推到你的大拇指的外侧，这样去1、2、3，先左后右推够100次，这个是保健。如果你的肺呢比较严重，建议大家做300次以上，能做到500次呢，效果会更好。左边推完了以后呢，再来去推右边，也是找到我们的锁骨这里。好，从肩膀这里往下，一直推到你的大拇指外侧，1、2、3、4、5，也是做100次是保健。如果大家比较严重的家人们，建议大家做300次以上到500次。这个是我们第一步，先把肺经推开。第二步呢，就要来去强刺激，就要拍打你的肘窝。好，肘窝呢，把你的手弯过来，在我们的肘关节这个上面，这就是我们的肘窝。肘窝这个拍打呢，大家可以稍微用点力，然后这样1、2、3、4、5、6，也是先拍打左侧。这个拍打呢，大家按时间来算，你可以拍打15分钟以上，就这样去拍。有一些人呢，拍以后呢，会出现红色的、黑色的、紫色的沙。另外呢，有些人会出现这种痘痘，然后坚持拍15分钟以上。要是你的嗓子不舒服、嗓子有痰的、咳嗽的家人们，会得到很好的情况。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力度呢由我们自己掌握，可以由轻到慢。最后呢，我们稍微大一点。左侧的拍完，再来拍我们的右侧，1、2、3、4、5，还是按时间做15分钟以上。大家呢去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去拍打。这2个动作呢，大家坚持去先做一次，做完了以后呢，我们中间要停个3天左右，再做第2次。第2次做完了以后呢，还要停个3天左右，做3次。尤其是拍肘窝，我们就停。要是你的代谢比较慢的话，那我们干什么呢？你的这个肘窝里面的这个沙没有完全代谢掉的家人们，可以停的时间长一点，比如3天停5天，停7天，就是我们这样间隔。大家拍的时候呢，要用点力。好，这2个做完以后呢，对于我们的肺是一个很好的保养。尤其第一个是推，帮我们补肺气；第二个呢，拍肘窝是帮助你清理肺的邪气，然后就相当于排毒。大家一定要坚持做。好，今天呢，我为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大家要有严重的肺部的一些问题，可以在下面评论或者私信来咨询我。今天呢，
就讲到这里，大家可以点赞收藏，谢谢。肺气不足，人每天呢会表现为疲劳，有些人呢说话感觉气不够用，上气不接下气呢，还有一些到白天起来还好，早上呢比较精神，到晚上或者下午以后呢，就整个人会非常的劳累，非常的疲劳，到睡觉呢也会得到很大的影响，比如一些人失眠，睡不踏实，这都与我们的肺气不足有关系。那么我今天为大家讲的是一个扩胸运动，大家跟着我认真的学习和练习，帮助我们开胸理气，增强你的肺气，消除身体的疲劳。好，下面呢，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首先呢，我们练习这个动作可以采取站立和坐立，都可以。好，采取完了以后呢，我们把手呢放在你的身体的前面，然后从下慢慢的抬起来。好，抬起来以后呢，往回拉，在你的肩膀两侧，然后手掌心对立。好，对立完了以后呢，然后掌往外推出去，向前，好，推完了以后再拉回来，吸气，好，打开，用力往后拉，吸气，然后再推出去，呼气，好，再回，吸气，好，推出去，呼气，再来，拉回来，吸气，好，用力的打开，像有一些人这个胸前堵的，然后不通的，一按疼痛的，慢慢的练习都会帮你打开，让你的气循环更好。好，再往前推，吸气，好，往前推。好，大家可以看一下侧面，我的肩膀呢尽量的往两侧打开，好，走，推出去，好，再拉回来，好，推出去。我们练习这个呢，这样一开一合，然后不光把你的胸腔打开了，还可以把你的肺气增强肺气呢，你就没有那么容易疲劳。好，看我的后背是不是加紧的？好，加紧以后呢，你前面才能打开。很多人呢，就是经常的含胸或者是低头玩手机啊，最好的就练一练这个动作，每天可以做一做。早上起来呢，练习个36次，或者是你玩手机累了都可以练习。大家在练习的过程中呢，遇到什么问题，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评论，我会为你解答。这个动作就为大家讲到这里。想学习更多的运动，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我是武夷张鹏，下期见，谢谢。肺气不足容易疲劳，还会导致咽炎、咳嗽。有一些人见风的就会咳嗽，另外一个稍微熬夜疲劳了，嗓子呢就会咳嗽的受不了，嗓子疼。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可以通过来推你的肺经来进行调理。大家好，我是武夷张鹏，可以点赞、收藏，跟我一起来学习，分享出去呢，帮助更多的人获得健康。好，搓肺经呢，我们首先呢要把手搓热，手搓热了以后呢，把你的手伸出来，好，大拇指朝上，我们在你的肩膀呢，这样的话是立着，手掌呢是对着。好，我们从你的肩膀这个位置，轻轻的一直搓到你的大拇指的指尖。好，这样1、2、3、4、5、6，这个动作呢非常的简单，而且呢你去搓的非常的舒服。像有一些人嗓子痛的，或者是肺气不足，然后咳嗽的，嗓子痒的，你搓个几次，你就感觉到嗓子呢会越来越的轻松。还有一些在搓的过程中呢，能感受到你的气在慢慢的往下走，这样的话整个人呢会越来越舒服。大家做呢可以做49次，或者做到100次。做完了以后呢，要换另外一侧。好，把大拇指立起来，从你的肩膀这里1、2、3、4、5、6，也是做49次或者100次。大家记住了，两个手臂两边的肺经都要去搓。像肺气不足啊、嗓子咽炎、咳嗽的，一定记住这个又温柔又舒服的好方法。好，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或者在视频下方评论，我会为你解答。谢谢大家好，我是武夷张鹏。今天呢，我为大家分享的是因为我们的肺气不足导致的咳嗽、嗓子不舒服。好，下面呢，跟我一起来学习和练习，就是拍打你的锁骨这个区域。锁骨呢，有我们的中府、云门啊，包括我们的肺经经过的位置。那我们把这拍通了，不光是肺经通了，同时对于我们的胸腔也是一个非常好的。
这个拍呢，大家一定要记好，老师教的基本上不会让你们用太大的力气，你就跟着老师的学习，跟着老师的做，那么你收获才会更大。好，下面呢跟我一起来。首先呢，我们坐在这里也行，站在这里都可以，找到你的两侧的锁骨啊，两侧不是光拍一边，左手呢拍右边，右手呢拍左边。好，跟着老师，好，调整一下呼吸，放松。好看，1、2、3、4、5、6。好，做这个呢，一定是轻轻的拍过来，而不是像用力很大。我给大家演示一下，用力很大的拍呢，这两个是不同的，大家不需要去做。好，这是我们用力的拍打不一样，而且呢，拍。老师教的不用力，我们可以轻拍拍，它两个的收获是不同的。大家有心的话，你可以试一试用力的拍打和老师教的轻轻的拍，它两个有什么区别？当然了，我们用力拍打，它也会用到的，是根据情况不同来用的。一般情况下，我们去做锻炼、去做保养，都是轻轻的拍。好，回到正题，还是给大家讲拍拍套。首先，右手拍我们左侧锁骨这个区域，基本上来1、2、3、4、5、6，尽量的把你的手呢放下来，甩过来，1、2，好，相当于是什么？你甩过来以后呢，我们这个甩它有一个惯性，这个惯性呢它有个力度，然后轻轻的拍在就可以，不需要再额外的加力。好，轻轻的，很自然。第一个自然又好看。而且呢又舒服，你每天这样的话左右各拍100次，坚持做个1周以后呢，你就能感受到你的整个身体的变化，包括你的睡眠的变化。有一些人咳嗽、肺气不足导致的，你能拍个3天就会得到明显的减轻。这就是我们拍锁骨这个位置的方法，希望大家呢认真学习和练习。好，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或者在视频下方点赞、评论、留言，谢谢。大家好，我是武医张鹏，欢迎学习练出一双能自我调理身体手的课程。还是强调基本功一定要好好练。那么这节课呢，我们所要讲的还是进行实操。如果说你按我说的去做，把基本功练好，我们给自己调理非常的快速，帮别人调理也比较好使。我们前面呢主要给大家讲的是自我怎么调理，当你遇到什么问题，我们怎么样去做才能改善。我会把我在帮助别人怎么样调理的方法，然后教给大家。好，今天呢就给大家讲怎么样调理我们咳嗽或者是干咳以及肺气不足容易引起的疲劳以及肺上的一些问题。好，就是用手推我们的肺经。做之前呢，我们一定要把手搓热。手搓热呢，我们来去推这个肺经，我们慢慢的去推，你的手过去，你能感受到这有热量的，然后坚持去做，一点一点的把气血给它循环好了，那么你才会好。我以前免费的也给大家讲过这个道理，我也给大家讲过这个方法，但是我没有讲具体的。这个就是说我们搓热了去这样去推，朝着这方向推这个位置肺经。好，大家看一下，推的时候你在这推的时候你不要太快，你要慢慢的，一定要把手贴附在我们的衣服也好，皮肤上也好，慢慢的去推。这样的话你能感受到你的手每过一个地方，你就会感受到热，或者是气血在循环。好，这样推，1、2、3、4、5、6、7、8、9。我们推的不要用太大的力，你看我做的特别的流畅，而且还特别的舒服。你们做也是一样的。好，往这一放，这样的话你给别人做，别人也特别的舒服，效果也会更好，才会愿意让你帮他调理。好，1、2、3、4、
5、6、7、8、9。好，这就是我们的实操。这个是改善整个肺经的，让它更通畅，让它气血循环起来，可以改善我们肺部的问题，比如咳嗽、咽炎、嗓子不好，包括我们的因为肺气不足引起的是那个疲劳，都可以得到很好的调理。大家呢一定要认真学，认真的练习。我会呢把我所学的东西，我能教你们的，我会全部教你们，结合实操去教给大家。希望大家呢学会了，能帮助自己改善一些小的问题，帮助家人改善一些小的问题，让我们的身体更健康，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好。好，有什么问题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和我进行交流，谢谢。